我们刚刚看完 Pop Store， 现在我们来喝下午茶。它的杯垫也是 Prada 的哦，超可爱的。这是昨天我们去玩 Pop Store， 他们给我们的可可球。那它有三种口味，第一个是 70% 的黑巧克力 ganache 可可球，还有个 85% 的榛果巧克力，还有一个焦糖玛奇朵可可球。我猜这是焦糖玛奇朵，因为焦糖上面都是这种咖啡色的嘛。它有个冲泡方式 instruction， 这边有先注入 50cc 的热牛奶与可可球融合之后，再倒入 100cc 至 150cc。 我们今天准备的是 almond milk， 因为我跟 Sean 都不太喝牛奶，那我已经热好了，先放到杯子里面。现在就差不多已经全部融化了。我们加的这个是无糖的 almond milk， 所以它喝起来就是都是巧克力的甜。Here comes the moon.